口贴它是智商税？还真不是。你看一下我以前的样子，你再看一下我现在，我好像从很早以前就开始贴闭口贴了。但是最早啊，我贴的是那种日本的，后来我还是无意间刷到是德国最先有这项技术的，而它刚好就是德国的母婴品牌。它呀是这种无纺布的，你看上面有很多很多的透气孔，比我之前用的这种塑料膜的就透气很多。而且呀，它这种你贴1个晚上，嘴巴都不会有印子。更关键的是，它是这种 X 型的，它不是完全的封住你的嘴巴，只是控制你嘴巴张开的弧度，但是你是可以呼吸的。这一段时间啊，真的能形成肌肉记忆。要是你现在还在口呼吸，不想越变越丑的，真的抓紧把它用起来。